感冒后好多天，咳嗽不止，到底要不要吃药呢？怎样选择药物效果更好？感冒好多天了，也不发烧，喉咙也不疼了，就是咳嗽不止，该不该吃药？怎样才能快速的好转呢？看看专家的建议。近期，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举行新闻发布会，对于呼吸道疾病恢复期仍然咳嗽不止，是否需要继续用药治疗的问题，专家给予了全面的解答。专家认为，这种病后的咳嗽是一种生理反应，咳嗽呢是一种保护性反应。当气道受到刺激后，就会分泌粘液。咳嗽的反应能够把这些带有细菌、病毒和空气污染物的粘液排出体外，促进呼吸道黏膜的修复。这种反应持续3到8周的时间，以干咳为主，可以有少许白黏痰。但是如果咳嗽比较剧烈，也会带来不利的影响，会影响我们的生活质量。咳嗽剧烈的话，会影响心血管等其他器官系统，出现相关的并发症。剧烈咳嗽还可能引起支气管黏膜破裂，引起卡血等。因此，对于这种咳嗽的治疗，主要以对症治疗为主，不需要再使用抗病毒、抗炎等药物，都是没有必要的。可以选择止咳化痰的药物进行对症。如果合并咽喉发痒、刺激性干咳，考虑有呼吸道过敏的因素存在，可以适当加用7替利嗪、酮替芬等抗过敏治疗。但是对于以下人群需要注意，像咳嗽加重、伴有黄脓痰，或者出现发烧、呼吸困难、全身不适等情况，尤其是老年人、有基础性疾病的人，需要及时就医，防止病情加重。